欢迎所有好朋友来到台股获利任意门现场，为您邀请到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欢迎建宏老师。你好，所有的观众朋友、投资朋友，大家好，大家午安。今天时间来到3月28号的周五，预祝大家周末愉快。不过呢，这个周五似乎是不太开心哈。今天台股受到这个美股的重挫，下跌了将近400点之多。那今天的这个跌啊，哇，也直接灌破了3月11号我们这个帮大家设立的疑似低点21769哈。我们的黄金4部曲走到了第12个篇章，这个量缩测试今天还是宣告这个破局。那在这样的氛围之下，老师，台股会不会就此就跳水啊？还有没有什么利基点我们可以站稳呢？台股后续又该来如何规划？不过这个氛围呢，有点让我想起在2023年，就是前年的10月底，当下建宏老师其实帮大家抓到一个关键的转折点，待会再来跟大家进行分享哈。那另外个股方面呢，老师强调在恐慌之下总是会有暴利的诞生，你用对方法，从我们3月份华金、顺达到威刚，其实都是我们这个恐慌之下产生的这个超额获利哈。那当然啊，今天我还看到建宏老师在跟大家贺道彩，我们的军工龙德造船沿路这样逆势到刚刚还是直接强攻涨停哈。在这样的盘势之下，它还有这样的成绩。那当然成田也涨停之外呢，也包括汉翔，3月份以来一直都是跟大盘走不同的路了。但我相信现在很多投资朋友们一定都跟年年一样，心里非常紧张担心，后续这台股该来如何规划，还有没有什么机会点可以让大家来掌握呢？我们赶快来请建宏老师喽。OK， 好，大家已经看到说建宏一开始不知道他们忙些什么哦，因为我是 live 的节目，1点半的节目，所以我势必在12点半要离开公司。那在我来非凡录影的一个当下哈，我们手中的龙德造船6753哦，在12点半过后强拉涨停。那我刚才在干嘛呢？我刚才就是在发相关的一个讯息哦，给我的会员朋友，你自己看一下。我说真实的操作。哦，通通有哦。建宏是一个实打实的人啊，在这样的盘势当中，龙德造船，我说往往恐慌当中，一定会有暴利的股票哦，只要你用对方法。好，那我们先拉回来，龙德涨停，成田涨停 ，OK， 一切在掌握之中。好，那今天重点比较重要的是，大家担心的是今天的盘势，今天就跌了哦，整体低点。跌了426点，哦，最终收大概跌300点。那今天的这个跌 ，broken 什么 broken？ 跌出了我们先前3月11号，哦，我们黄金4部曲，哦，前波的疑似低嘛，21769，今天这一根下去，正式跌破了，哦，经过了12个交易日的量缩震荡筑底，但是还是不敌。金城美股的下跌，市场的信心不足跟恐慌，哦，那到这个位置，哦，但我觉得大家最关心的，台股会继续跌吗？会跌到什么地方？哦，还有哪些指标？还有哪些利基？或是说这个下跌会是再一次的机会？哦，事实上今天我花点时间哦，跟大家分享我看到的一些东西啊，哦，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哦，那也讲一个结论，今天这样的盘势，不只是大盘，大盘虽然跌破了所谓的来回震荡的4部曲的一个区间，但是我讲一个东西，台积电它是强于大盘的，这是第一个讯号。你看今天台积电盘中946低点跌破什么？我说JJ1788大家加起来没有？我有2个情境啊。过往当中的话，我说2月中的时候初步要跌破1000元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讲，无论是JJ1788，尤其在节目当中，甚至盘中连线，我跟大家讲说，初步防守就是950块，很精准。为什么？因为在先前的一个低，3月19，不偏不倚的950块的低 ，hold 住了，对不对？你看，如果你有加进去的话，是不是？但是我有所谓的情境2，哦，这个是冷不防的在防备什么？我说若跌破了950块钱，这个也是在防止什么？防止这个4部曲，因为川普，因为美股，因为市场信心不足，如果假设破了3月11的低的当下，台积电绝对也会受影响。但是我说今天台积电相对强的原因是什么？盘中946破950没有错，但是回来之后呢，收多少
950块现阶段还是依旧稳健。那你说，如果下面一个情境，现在大盘已经跌破4部曲了，下一个情境是为了大盘跌破3月11低点的下一个路的情境所发展设计的。如果你有兴趣的上去看当然它现在950块是守稳的，是明显强于大盘的但是后续如果再一次的回下去的话，下一波看到哪里是一个重点。好，再来拉回来盘，这个很重要。4部曲，我说哆瑞咪发，我跟大家追踪了12个交易日，大家陪我一起见证，在找时机，找了12个交易日，在昨天为止都是处于这个第3个什么筑底打底量缩，对不对？来看一下，是不是3月11的低？我说每一波大盘个股都好，涨多创高的压回，你怎么去寻找该波的疑似低点？当3月11那一天跌进700点，留长下影线的当下，那时候就跟大家讲说，这个21769，我们就当作是疑似低点。但是疑似低点它需要什么？它淬炼，它来回测试。而测试的过程，筑底打底会出现什么？很明显的讯号就是量缩。那没有错啊，你看3月11之后，1、2、3、4、5、6、7、8、9、10、11、12，到昨天为止都还在311的低的区间当中，而且是明显的量缩，对不对？甚至前天还出了近1年半以来的新低量，2100亿而已，对不对？但是今天的这一根下跌，好，我们来看看这个跌后续台股的支撑，一定要先找支撑嘛。当一个所谓的一个防守破灭了，你要找下一个支撑的位置。好，我们先来讲支撑，再来讲说这样的情境，让我回溯到将近2年前的一个状况，就如同刚才主持人一开始说的一个东西哈。今天的低点21525，对不对？就目前为止，311的这个低破掉之后，现在你必须要往回追溯，下一个参考台股的一个利基跟支撑就是什么地方？这个地方，去年9月12号的这个向上跳空缺口，有没有？这个缺口，那一天的开盘点位21373，低也是来到21373，之后呈现一个拉升，21706，几乎是收在那一天的一个所以绝对高那一天的大盘，这个跳空缺口，也就在21373这个位置，这个地方不能回补哦。如果回补过程的话，不能完全补，在压回的过程，如果这个缺口有撑的话，今天的低多少？21525，大概差200点左右的一个空间。如果未来的这几天，但如果是今天这样子的往下修正急杀的话，你有发现一件事情？今天量能出来3144亿，这个是什么迹象？代表今天的下杀的恐慌，又一批人被洗出场了，尤其是短线的浮额、投机的浮额，这个是所谓的一个下杀取量。如果今天这个低最好的方式见低之后开始做一个反转，或是守住今天这个低21525的话，这是最棒的，这是 A 路线是最棒的。如果后续再一次往下探，我刚才讲到了这个9月12的向上跳空缺口很关键，很关键。所以目前为止的话，就是在于今天的低跟这个9月12号，去年9月12号这个缺口，我们初步把它观察为当311这个点位破掉之后的下一个支撑。好，那另外一个我刚刚有提到2个重点，我看到了一些事情，我必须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除了台积电950守得很稳，今天这样子台股破掉了，破了这个311的低点，但是我说台积电有回啊，950，我的950块钱第一个情境，盘中有回到96，但是后续还是做一个拉升到952，基本上它是明显强于大盘的。那反观大盘刚才的2个点位，今天的低点跟9月12这个缺口以外，我刚才有提到一个重点，今天这一根的一个下杀跌破了这个311的4部曲的一个区间，但是我刚才提到说，今天的量能是不是在过去12个交易日当中啊，明显的大幅增加？这个地方我说下杀取量没有办法，
你311这边低点来回测试，如同四部曲主底打底。但是我先前有讲说，这个主底打底的过程不破低是最好的当这个形态不破灭之下是最好的。但是问题是你要往上顶的话，要什么？我说微量试问，我说要有量今天会比较激进的方式是，它今天量是有出来的，但是用这个往下探低的动作来取量。这样的方式比较残忍，讲实在的是比较残忍的。形态上的话，我们就要寻找下一个所谓的支撑。但是今天这个量能出来，如果该上面讲的支撑，包含今天的低是有手的，这未必不是一件好事除了符合清洗掉短线的不看好的出场以外，我一直讲说，你恐慌害怕当下，你为什么卖得掉？在地方做一个承接的动作，确保之后，很有可能就是下一波酝酿反弹的一个最佳的一个转折点。那这个点位也让我想到刚才主持人所说的，在2023年的10月31号，你如果看这种够久的你看这是之前的 YT，2023 10月31号，对不对？那一天我的节目斗大的标题内容是什么？因为当下的氛围跟过去311以来很雷同。我说大盘连续量缩，台股下杀取量，复制2023年5月份的那一波2000点的多头。我们来看一下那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你看有没有一模一样？2023年就是112年我们要往前推一下，给我一点时间，我把那位置找出来。我们来看一下，亲爱的，这个地方是那一波的低。先讲结论，那一波我说，在连续量缩的状况之下下杀取量，10月31号，我说会复制该年2023年5月份的那一波2000点的大多头，那是不是？当10月31号那一天量能放大上来，是不是从那一天开始，一个蹲之后开始拉升，然后走出了一波什么？超级大多头对不对？那个地方15975沿路到去年 7-11 的2416，是不是走了将近9000点的一个大多头，这样上来？那你看那时候的氛围也是一样啊。当我在讲下杀取量，你自己看，我放大一点，大家看得比较清楚。10月31 2023在什么地方？这个地方，对不对？再大一点。先来看量，一样往前推，是呈现量缩，对不对？形态上，从2023的7月、8月、9月到10月31之前，这个形态是不是也如同好像我们今年回来，甚至从去年10月份一样，就是大箱型来回洗刷刷，很难做是不是？区间，甚至这根黑 K 有没有看到？10月26 2003，是不是这根贯破了这个区间？跟今天的一个状况是很雷同。那后续呢？当10月31号见低的时候，我在那一天的一个节目跟大家讲这个逻辑，是不是 bingo 了？那我说后续是不是拉升了一波？到去年7月11号2416这一波，将近9000点的大多头，所以说氛围情境很像。今天的这个量，纵使跌出了所谓4部曲的一个区间，就如同我说2023年在10月31号，我说下杀取量，后面酝酿了9000点的大行情。之前10月26的那一根也是一样，跌破这个所谓的区间之后，后面我刚才给大家的支撑点位，包含今天的低，是我们下一个观察的目标。剧本会不会如同我在2023 10月31号那时候一样的情境当下，也验证那一波9000点，会不会这样走？会不会涨那么多我不知道啦，但是我要凸显的是这个地方，大家真的不需要去做太大的一个恐慌跟害怕。真的有时候做股票真的讲这2个字，大家可能不爱听，远见
跟气度很重要。盘势氛围是如此，全球性最大条的有牌流氓川普这样搞，全球股市无法独善其身。既然系统性的是如此的话，但是我宁愿去看的东西是什么？是机会在什么地方？就如同我说，为什么我一直讲说遍地黄金，遍地黄金？我不是跟大家讲一直说遍地黄金吗？在这样的盘势当中去年10月开始，尤其是今年1、2、3这样的形态，跟2023年7、8、9、10一模模一样样大区间震荡大家都很害怕，很难做，确实很难做但是我告诉你，这个数字骗不了人我说今年1月、2月。合并营收上市柜是创历史新高7.37兆这数字怎么来的股市是这样子，那你就认为说它是因为是上市柜，然后股价跌停趋势不好，你就觉得它没搞头没行情。但是我看法跟你是颠倒的反倒是因为这样子，我说不会因为它上市柜涨停跌停，我一直跟大家灌输这个观念，今天不会它跌停或趋势不对，它的订单就多一点少一点但是反倒最真实的时间到公布出来的东西，如果它是真金白银，它是真实的基本面，这些股票就是如我所说的，当你恐慌错杀，当股价严重低估之下，就是遍地黄金，不是这样子吗？就让我们来看看来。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一直跟你说啦。尤其是我来非凡，从1月份开始，1月2号开始，我说每个月的开始都很丑没有一次是漂亮过的。但是我说用对方法，当多数人去这么想的时候，为什么我告诉你逆思维、有远见的去操作，你懂得减，你绝对是最大的赢家。那我不是一直在验证给你们看，你们不是一直在见证吗？然后我忘了告诉大家说，在这样的状况之下，你有逆思维跟远见，我说将带来的是什么？超额暴利就如同我刚才给你看到的今天这样的情境当中，如同回溯到2年前2023 10月31，我说下杀取样的状况，后续台股酝酿一波大多头，到24.16涨了9000点大家去回想一下那个状况，那个盛况，没有蹲没有整理，哪来的下一波的一个高潮？你没有听过物极必反吗？东西没有绝对的，没有永远的多头，也没有永远的空头。但是趋势是多头的话，我说标准的多头形态就跟爬山一样，一山比一山高，你自然要去掌握住每一次的转折当中，下一个再创高的机会、上车的机会在什么地方，对不对？所以我说逆思维跟远见将带来超额的暴利，对不对？你如同我刚才一开始进来，你说我瞎忙，我在忙什么？我忙发讯息隆德，你自己看，对不对？我们什么时候跟大家分享？当这一波一样3月11号的恐慌，前一波的低点，隔天，我请问一下，7月12号，它够不够低贴在地板上嘞。对不起，3月12号是不是一个点位？你自己看，6753。我这个跑调印的有点，你自己看这个点位，7月12号，是不是？就这个地方我说你要懂减敢减这样一波上来了，12点半过后，我来不及发信息，刚才给大家看了真实的一个扣讯，你看，当我出门前，我在搞什么？10点26我还在公司的时候，我说通通有通通有你自己去看是不是？是不是？那下面这几句话3行话就是不方便，这是会员的权利但是我要验证的是，当你恐慌害怕的时候，我一直跟大家讲，我给你信心，你不知道减什么，我带领你减嘛。为什么会造就这样子？今天为什么涨停？你自己来算看当下大概100块左右到今天这样拉涨停，125.5 25%3月份什么氛围，什么鸟盘，大家都觉得很鸟3月12在什么地方？
今天再一次的跌出这所谓的黄金四部曲，但是呢，隆德却是怎样？25%，为什么？也包含什么？这个沿路都没有受到影响。成田，这我在盘中连线跟大家分享，对不对？今天也锁涨停啊，又要顶昨天的高啦，是不是？3月份的盘它不是逆风吗？涨什么？我说航太啊，也包含半导体啊，最实质的也有国防部的一个订单啊。为什么？你自己来看这个东西啊。这新闻大家都知道吧？对不对？甚至GDP 的10%不可能啦，要如同欧美不可能，但是3%有没有？涨什么？你恐慌害怕？我给你最实质的上市柜合并营收，不止啊，不止这些啊，是不是？太多了嘛？方向不都在这边吗？啊，这个嘞？好，没关系。OK， 我来稍微想一下怎么去。OK， 我想要凸显的东西，你懂我意思吗？我现在情绪上是真的有点复杂啦。哦，我觉得开心的是，你觉得盘不好，无论先前的 AI， 从顺达、从华金，甚至到威刚，甚至你说龙德造船、军工相关的。在这么大家不看好的盘势当中，我们还是可以炒出这样的菜给大家。甚至你说这样子的跌，我给你方向。甚至今天 broken 了，所谓的黄金四部曲，我告诉你方向在什么地方。我要的就最主要是要给大家信心。哦，真的不要觉得说这个盘好像就死了。哦，或者说啊，4月2号川普怎么说，对等关税怎么说？但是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当最悲观、最大的利空已经先行反应。纵使4月2号回来，真的这么差？那我请问一下，会不会利空出尽啊？该反应都反应了。哦，时间不够，我们先进段广告，我下一段再做最终的一个结论。我们进段广告。想跟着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股票买在黄金进场点，掌握获利引爆点，享受获利满点。现在就进入台股获利任意门，直接扫描 QR Code 加入 Light 粉丝团，以及订阅林建宏分析师 YouTube 个人影音频道。记得订阅、按赞、打开小铃铛。小老鼠 JJ1788，这是建宏免费的群组。我说对于大盘、对个股、对未来看好的方向。我都会率先在上面做一个分享 ，OK。尤其我说没有关系，当四部曲跌破之后，3月11号的第一跌破之后，我说有没有可能是让我想起到2023年10月31号当下一样的模式？哦，很有可能，哦，是用这个方式来取量，虽然比较积极一点，比较残忍一些，但是我也告诉你，台积电今天如同我的规划还在第一个情境当中，950没有破啊。952，那后续呢？台股的未来了。所以我说，当多数人恐慌害怕的时候，我知道大家害怕，没有信心，但是我鼓励大家逆思维，而且是有远见的去想一些事情，物极必反。当我告诉大家遍地黄金的状况之下，我说逆思维跟远见啊，个股将带来超额的一个暴利，对不对？那我说遍地黄金。这东西真的是有凭有据的东西。当你觉得股市不好做，确实盘不好的当下，但是只是再一次的凸显这些上市柜个股，尤其是直优率先大盘整理完成的个股的一个价值。哦，在这边的话，你懂得捡，懂得捞。我说3月份以来，从第一棒的顺达到华金到威刚，有哪一档我不是带你掌握最好赚的那一段，对不对？你看了那么久，你见证那么久，如果可以重来，用对方法，赚钱真的难吗？对不对？哦，所以我说这个所有的一切，包含这龙德造船，早上10点25，你看相关的讯息，包括我刚才跑来节目录影的时候，一开始我在忙什么？在发讯啊。所以我说现阶段山底下玩不赢也难啊。如果真的想要有超额暴利的，跟建宏做个联络，预祝操作愉快。
想跟着永诚国际投顾林建宏分析师，股票买在黄金进场点，掌握获利引爆点，享受获利满点。现在就进入台股获利任意门，直接扫描 QR Code 加入 Light 粉丝团，以及订阅林建宏分析师 YouTube 个人影音频道。记得订阅、按赞、打开小铃铛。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